去哪里玩？我想要去踏青。我想去吃好吃的。我们想看夜景，培养感情。我想去动物园。这有点难哎，让我想一想。啊，有了！去星月天空。全台湾最美丽的森林餐厅，270度的超广角视野，就在八卦山山脉最高点星月天空。哇，放假喽！欢乐时光，发现让荷包负担轻一点的轻松新玩法。星月天空复合式景观餐厅，腹地最大，景色最美，气氛最浪漫。有的吃，有的玩，让你从早嗨到晚。想郊游踏青吗？没问题。置身在绿色山林制高点的星月天空，是南投唯一可以观赏高铁呼啸而过的最佳景点。偌大的庭院里，有着一大片茶园，还有桂花步道和众多可爱动物们，在麝香猪、小白兔、小山羊、迷你马、果子狸等动物的热情招待下，走完一趟，保证让你神清气爽，通体舒畅。除了享有用不完的大自然美景，星月天空更准备了各式美味佳肴，不论是排餐、火锅或是点心饮品，每道创意料理都是大厨师傅精心研发，配合主题风格布置的用餐环境，在异国风情吃着异国美食，假期拜保证你就知。华灯初上，原来南投的山上这么美。星月天空就像是一座夜间主题乐园，是热恋情侣全家大小最好用餐赏景的快乐天堂。站上星月天空，俯瞰山中美景，黄昏彩霞，全台湾最美丽的夜景，这里一次尽收眼底。星月天空特地开放可爱动物喂食秀，让游客体验喂食乐趣。在空气新鲜、视野辽阔的环境下，您可以将满满的祝福挂上许愿树，在天灯写下愿望，让星月天空在浪漫氛围中帮你实现所有愿望。吃美食，听美声，吹山风，赏夜景。南投山上最美的景观餐厅，最经济的出游秘技，最超值的复合新玩法，南
头市星月天空侯探景景观餐厅。